刚刚工作人员交给我一个任务，因为马上要在6一儿童节呢发布我自己一首新歌。相信大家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你们已经听到新歌了。那我们这个任务是什么呢？需要我给大鱼和小11拍一些 live 的照片，后期呢会给大鱼和小11披上翅膀，去对应我们的歌曲歌词里小猫在飞翔，让它们真的飞起来。那我们准备开始吧。不行啊，它这个正方形的肚子在。坐下，把你的招牌姿势摆出来，迷倒他们 ，OK 吗？你觉得有了能披上翅膀的图了吗？你这么的，我跟你商量个事儿，你现在这会儿站起来让我拍2张，需要你这样支起来一点，可以吗？然后我等会儿给你喂猫条，中不中？中不中？哇，就是这个侧脸，哇，神图有了，兄弟，神图有了。哇，对，就这个眼神，你也是，高，看不起我。来，我们换一个 pose，还是说你就是完全不想动了？听我的话，你动不动啊？哎，开始舔毛了。OK， 哎，怎么又躺回去了？他今天累了，我们11总就是日理万机，让他好好休息好吗？你看他现在已经就是准备睡了。你觉得刚才有拍出来合适的吗？我觉得有啊，把他非常神圣帅气的那一面拍出来了。好，那我们下一位了，下一位模特，来，我们威武霸气、体重敦实的鱼哥。大鱼 ，Look at me！ 我会真的给你包条吃的，没关系，你一点都不呆，不要听他们讲。看我，看镜头，喵！全世界最苗条的咪，我力竭了，我觉得有。好，那让我们来看看。好，没问题。哎，我想玩一个有意思的东西，胶带粘到他的脑壳上，看一下他是不是会触发那个代码。因为我前段时间刷到一个视频，就是有人把那个透明胶带粘到小猫脑袋上，然后小猫脑袋想要把那个东西摘下来的时候，就触发了他们要舔毛的机制。让大鱼也试一下。好，吃完了吗？好，吃完了。我们现在拿到了胶带，给大鱼脑壳子上粘上。你比我想象的要聪明很多哎！别人以后有人如果说你是笨咪的话，我就要把这个视频拿给他们看。就是有人把那个透明胶带粘到小猫脑袋上，然后小猫脑袋想要把那个东西摘下来的时候，触发了他们要舔毛的机制。哎呀，你太乖了，你拍拍屁股。刚刚小11在整个拍摄过程当中也相当的配合，所以也奖励他吃一个猫条。我11个真乖，哎呀。真乖，你太乖了，刚抛完猫砂是吧？摸吧。OK， 那我们在视频的最后清唱一遍《宇宙游乐场》。啊，带着小11一起。大鱼在下半段啊。嘿，妈咪在飞翔，小鸟在歌唱，云朵是彩色棉花糖。嘿，快爬上屋顶，摘下小月亮，睡吧，跟着它进入梦乡。大肥咪，全世界最苗条的咪。
不对，大鱼，跟大家说 say goodbye， 拜拜，喵喵喵喵，真不配合，拜拜。